今天老吴做了一个违背祖训的决定呢。如果说你在深圳开的奔驰、宝马、保时捷、卡宴、路虎，随随便便做一个保养都要1000甚至1000多。今天我们一次给它打下来啊！保时捷全部是用的保时捷原厂，宝马的原厂，奔驰的原厂，并且还有 AMG 的。 包括这种防冻液啊，全部都是用原厂。今天我们不要2000，不要1000，随随便便像这种保养啊，都是400、500、600，并且呢，大概看一下哈，所有进场的车辆哈，我们都会给大家做几个项目。第一个，大家都知道，宝马天窗特别爱异响，然后胶条也特别爱异响，那么我们会用德国的伍尔特产品给你的天窗胶条做一个润滑，并且呢，给你的4门的这个胶条也做一个润滑。第二点，会给你的4门铰链 也会做一个深度的清洗和润滑。第三个，还会对你的发动机舱进一个深度的清洗，并且所有进店维修保养的车辆我们都会做一个32项的检测工单给你的车辆做一个全面的体检。我们所有的承诺都是检测出任何问题换上配件，如果没有解决问题，分文不收。另外也欢迎全网监督所有的配件我们都保证是正品，如果出现了次品，我承诺假一赔10。